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旅行兔兔，我是尼克爸。那今天又是我们的开箱时间，那今天要跟大家开箱的是什么呢？今天开箱的是这个 Shure 的 MV7 Podcast 麦克风。那现在 Podcast 的风潮是很盛行嘛，所以说你要录 Podcast 的话，那你就要一支好一点的麦克风。那这个呢 Shure， 如果你买这个 Shure 的麦克风呢，等于是已经直上顶级了啦。也是说，除了那种专业式等级以外的麦克风，你在家载录的话，如果用到这个 Shure MV7 这个麦克风，已经算是等级非常好的麦克风。那我们看一下哦， Shure 这个麦克风呢，它有什么特色哦？我们看一下，它是 Podcast 麦克风的首选呢。那另外呢，它就是一个专门为了 Podcast 去打造的一个麦克风。那操作界面呢，收音界面呢，完全是为了 Podcast 去打造的。再来呢，它有 Type-C 跟那个 XLR 的双接面，就是说你可以直接用 Type-C 就直接接到电脑就可以使用了，或者是呢，你也可以买一个那个前级的那个扩大器，那你可以用 XLR 的接面去做收音，那收音的效果会更好。另外呢，它是有即时的接听，就是说它后面有个接听孔。再来呢，它有专业的降噪技术，可以消除一定的背景声音。那因为我们在家里录音嘛，难免都会有一些外面的杂音存在，像是什么消防车的声音啊，或者是冷气的声音，或者是其他奇奇怪怪的声音。那另外呢，它有可动式的设计，可以随时调整它的位置。那它有触控面板，可以去调整，有一个我们可以去调整它的那个收音的方式。那另外呢，它有专门出了一个 app， 然后利用这个 app 呢，我们来可以来做一些细节调整。那我们这样呢讲那么多呢，好，我们直接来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 Shure MV7 的外包装，还蛮大一个的齁。那这个包装很整洁，这个就是 Shure MV7 的本体齁。好，那我们先来拆开它。这包装还 OK 啦，尼克爸拆箱开箱那么多东西，这种拆法算是蛮简单的哈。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这边有什么说明书？好，这个也是 Shure 的这个不算说明书。一张纸卡，好，不理它。然后再来呢，我们可以看到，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哈。再来我们可以看到麦克风的本体在这边，好，拿下来给大家看一下。麦克风的本体，好，麦克风的本体哈，大家看一下。那它前面有一个。已经自带了一个海绵，好，这个样子。好，再来呢，还有什么？看一下，好，这边有这个转接头，就是它可以用3/8还有4/5，好像是4/5吧，有点忘记了。好，反正它可以用它可以用两种转接头，就是可以让你挂在那个。麦克风支架上面，讲到麦克风支架，那我们呢，马上呢就来跟大家开箱另外一个东西，就是这个，他看到吗？超大的，有看到吗？这是 Soulmass 的 Soulmass S3 的这个麦克风支架，大家可以看到哈，那这个。麦克风支架超大只的，那不用啰嗦的啦，大家可以看这边哈，这就是为了 Podcast 专用的麦克风。我们直接打开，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哈，
哇，一样，这边说明书，再来呢，这么大一只的脚子，这个这不是脚架，这么大一只的麦克风支架，等一下我把麦克风支架装上去给大家看一下。好，麦克风支架很粗壮，然后一样，这边有这个东西，这个不知道是什么，然后这个这边有一些那个套件，应该是要锁麦克风用的哦。然后这边有一个束线带，再来是有一个贴纸，好，现在大家都喜欢附贴纸哦。然后这边是它的这个锁在桌上的那一个，这个叫做什么？桌面的固定器，就是这个。好，这就是我们的这个麦克风的支架。等一下装上去以后，成品给大家看一下哈。好，最后呢，再来是一个东西。好，最后出现了，这个是什么？防喷罩，这个是送的啦。你只要买这个麦克风的话，它就直接送你防喷罩。这防喷罩有什么作用呢？我们讲话的时候会有几种声音，吞口水的声音，还有 p 的的呢，这几个声音呢，很容易在我们在收音的时候会被收进去。那透过这个防喷罩呢，就可以防喷罩啊，不是防风罩，透过这个防喷罩呢，就可以帮我们滤掉这几个比较奇怪的声音，就是 p 的疼的这几个声音。好，在我们在录 podcast 的时候就会比较。音质又比较赞，然后不会有杂音，然后不会有这种破音。好，就这样。那再来呢，我们就是把东西装起来给大家看。装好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我这个 Podcast 的这个录音间的设定是怎样。好，就先这样咯。我们把这个麦克风大概架好了齁。那我们看一下它总共附了，总共有秀这个麦克风。它附了几个线材，有这个 USB to Type Micro USB 的，可是它明明在后面是，哦，它是 Micro USB 啊，好，它是 Micro USB， 就是 USB， 它有这个线材，有一条 USB to Micro USB to， 它有一个线材是 Micro USB to USB 的。那另外这边呢，还有两条线材。这另外两条线材是，我看一下，另外两条，这边还有一条线材，这个是 micro USB to 这个 Type C 的。但我应该会直接用这个线材，因为我用的这个是 Mac， 我的电脑是那个 MacBook Pro， 那它是 Soundboard 的接口，就是 Type C 形状的接口。用这个我可以直接用，不用再用任何转接口哦。那我们就把它来安装上来。好，准备，我们来装一下这个线。我们把线先拉直。然后这边。大家有看到齁，这个麦克风的接口在这边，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耳机监听接口，因为戴个耳机就可以做监听了。然后一样好，那我就沿着这个麦克风的这个它这个有压槽齁，刚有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有压槽，然后我们就可以把线哦，等一下拍照给大家看一下，就可以把线藏在里面，哦，就不会看起来那么的杂乱，哦，欸，这个设计很好，我喜欢。然后再来就是这边，哦，大家看，哦，我很近了，哦，这边线从这边压进去，线。
先整理一下。好，我现在已经把这个麦克风的线都已经接好了，那我现在等一下就可以接到我的 MacBook Pro 上面设定给大家看一下哈。OK， 好，最后呢，我们大家可以看到，这麦克风我已经装好了。最后呢，我们把这个防喷罩装上去，看起来会更专业一点。好，我们来继续完成最后的这个步骤哈，把防喷罩放进去。防喷罩长这个样子，大家看一下，这边有一个这个夹的地方，就是让你夹在这个麦克风的管子上面。好，那我们把它夹好。OK， 大家看到这个防喷罩我已经装好了，大概会是这个样子。大家看到哈，麦克风防喷罩，哎，看起来非常的专业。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旅行兔兔，我是尼克爸。那我们等一下就来用这个 Shure 的 MV7 来录一段 Podcast 给大家听一下。Hello， 大家好，大家可以看到哈，现在这个就是我们整个已经做好的样子哈。麦克风跟麦克风支架连接好，然后防喷网。那这个呢，就是一般尼克爸在家里在录影片开箱啊的时候会用到的这个位置，是一个小小的位置。那其实位置不大齁，大家可以看一下。